患莫及之，朽为可知也。子曰：深乎，吾道一以贯之。曾子曰：为。子出，门人问曰：何谓也？曾子曰：吾子之道，忠恕而已矣。恭诵论语里仁第4、第2遍。佩仪还有16、17，不是昨天不是到15吗？但是龙舟领任说这样太少了。好，那后学继续。16，子曰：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子曰：见贤思齐焉，见不贤而内自省也。子曰：视父母积谏，见志不从，又进不为，劳而不怨。子曰：父母在，不远游，游必有邦。子曰：父母之年，不可不知也。一则以喜，一则以忧，一则以惧。子曰：吾者言之不出，此公之不待也。子曰：以约失之者，鲜矣。子曰：君子欲纳于言，而敏于行。子曰：德不孤，必有邻。子游曰：事君硕，斯入矣。朋友硕，斯疏矣。恭诵论语里仁第4、第2遍。子曰：礼仁为美，则不处人，焉得志？子曰：不仁者，不可以久处约，不可以长处乐。仁者安仁，智者利人。子曰：为人者，能好人，能恶人。子曰：苟志于仁矣，无恶也。子曰：不与贵，是人之所欲也，不以其道德之不处也。贫与贱，是人之所恶也，不以其道德之不去也。君子去仁，呜呼！成名。君子无忠实之间，为人，造次必于世，颠沛必于世。子曰：我未见好仁者，恶不仁者。好仁者，无以上之；恶不仁者，其为仁矣。不使不仁者，加乎其身。有能一日用其力于仁矣乎？我未见力不足者，盖有之矣。我谓之见也。子曰：人之过也，各于其党，观过，失之人矣。子曰：朝闻道，夕死可矣。子曰：失之于道，而使恶衣恶食者，未足与义也。子曰：君子之于天下也，无敌也，无莫也，义之与弊。子曰：君子怀德，小人怀土；君子怀行，小人怀惠。子曰：访于利而行，多怨。子曰：能以礼让为国乎？何有？不能以礼让为国，如礼何？子曰：不患无位，患所以立；不患莫及之，求为可知也。子曰：深乎，吾道一以贯之。曾子曰：为。子出，门人问曰：何谓也？
贤思其焉，见不贤而内自省也。子曰：弑父母积谏，见志不从，又敬不为，劳而不怨。子曰：父母在，不远游，游必有方。子曰：父母之年，不可不知也。一则以喜，一则以惧。子曰：古者言之不出，此公之不待也。子曰：以曰失之者贤矣。子曰：君子欲纳于言而敏于行。子曰：德不孤，必有邻。子游曰：事君硕，斯如矣；朋友硕，斯疏矣。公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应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苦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修缘显化在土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圆无侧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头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哭天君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修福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候。后再后后4后后6后后8后9后10后手。爱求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林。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
愿将以将上以上诵诵经经功功德，德，功转成，功转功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天地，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向于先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回向母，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向于女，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海古古佛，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济公佛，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月慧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慈做主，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祈争求止息，战争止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平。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祈求调雨风顺，调雨顺，国国泰泰民民安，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正词昭格采纳。圣圣旨昭慈昭格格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当来下生弥勒尊尊佛，南无当来下下生弥勒生弥勒尊佛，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后学间导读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晚安。谢谢佩仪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，晚安，感恩哦，感恩前贤慈悲，感恩，晚安哦大老师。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感恩感恩，感恩父亲的慈悲啊，副领任晚安哦，组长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感恩啊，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林田进前贤晚安。